好，我是宁乖，健康好生活有 YouTube 的官方频道咯，大家记得要赶快按订阅哦。那接下来哲松师傅也要分享哦，健康美味的这一个料理哦。今天要做的这个是豆皮卷。对，我们做一个健康的一个鸡卷哦，我们用我们这个节瓜跟红萝卜。那这个所有食材呢，我都稍微先让它烫过，这样你等一下在煎的过程啊，也不会那么的久。然后我们把这个过完后，对，烫过后我们过一点冷水。今天用的这个鸡胸肉丝啊，其实是我们超市就买得到，我们现在流行的那种低温烹调的鸡胸肉丝。然后我们先把内馅把它调起来，然后我会加入这个一些的胡椒粉提味，然后我们加入我们的芹菜末，好，增添它一点口感，然后还有我们的香菜末，然后呢我们这边就加入一些少许的盐糖哦，因为我们这个低温烹调的这个鸡胸肉它本身就有一点点的味道了，好，我们盐来一点点，然后糖来一点点，然后呢，我要增添它一点口感跟一些香气。我用的这个是水煮蛋，熟的水煮蛋哦，它会有蛋黄的一个香味。然后呢，我今天呢用，因为它需要一点点的粘着，然后增加一点香味，我加了起司哦，对，起司进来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香油给它进来，好，然后把它搅拌均匀，这就是我们的一个馅料了。好，这个是我们健康版的鸡卷的馅料。对对，然后我们要把那个我们的馅料搅拌到我们的起司啊，全部融化，看不到我们的这个起司，然后会呈现像这样子，好像我们的沙拉酱这样子。就是我们调好的馅料，因为搅拌的过程当中，我们的油跟我们的这个盐啊，然后跟起司，它遇到这样子水分，它融合在一起的时候，馅料就会像我们现在这样子。然后起司可能也有点粘着性，对，会有点粘着性，所以它会让所有的食材让它粘着。那你看，我今天是用腐皮啊，为什么我用塑胶袋包它呢？因为腐皮像在家里啊，它接触空气的时候，它容易干，干你在包的时候你就容易裂，所以像这样子，然后我们就把我们的馅料呢，把它放一些在我们的这个腐皮上面然后呢，我们这边有一点面粉糊，我们在旁边我们做一个收口，好，然后把它卷起来，好，卷的差不多拇指一样的长度，然后呢就可以了，然后我们等下就可以大小你自己，对对对对，大小你自己来斟酌，然后因为我们是用煎的方式，好，我们再示范一个，对，然后我们再包一条，阿邦老师，如果他的那一个馅料用你刚刚示范的米饼皮也可以嘛，可以啊，对不对？可以啊，两张哦，就道理同样。对，如果他粘着性比较不够的，比较馅料比较多的时候，就是你刚刚讲两张。对，就有的时候因为你包比较大卷，你可能那个表皮要稍微厚一点，馅料才可以包住。那你也可以在米纸上面是涂蛋液。让它也是有粘着性跟那个增加它的厚度也可以。然后我们锅中呢，我们煎这个腐皮啊，我们都怕说它很容易焦，所以我会教大家，你可以上一点点的这个太白粉，好，然后冷锅冷油就给它下。好，传统的鸡卷都用炸的，对，都像炸春卷这样。然后我们这样用煎的，小火慢慢煎，煎到两面呢，它焦黄上色，然后这样就可以吃了。好，我们先看一下师傅把那个腐皮哦煎得好漂亮，我们看这一锅翻面，它就恰恰很漂亮哦。对，所以记得就是说，所以这是中小火煎，对，冷锅冷油，因为我们内馅是熟的，所以你不用担心它有没有熟，你只把它煎酥、煎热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们继续煎它，那这个时间点，我们哲松师傅的这个鸡卷煎好了，那我们就可以来上菜喽。鸡卷，我觉得它里面真的是营养成分就是非常丰富，而且很适合小朋友吃，因为而且用腐皮，它的热量不会太高，又有丰富的蛋白质，有鸡胸肉，然后又有那个节瓜跟那个红萝卜，其实很适合小孩一道料理，我觉得可能就可以搞定一餐，然后又不会太有那个太大的负担。然后呢，其实我们要讲的是，就是说我们现在很多人他会有一些春困，尤其是下那个春天来了，我有一个25岁的病人，他其实来的时候他就跟我说，他年纪轻轻，他就说我怎么最近就觉得很容易累，因为我们现在刚好在换季，所以他就想说他来调理身体，我说其实你不用担心，你只要把肝养好就可以。